有信心吗？刚刚有看到拿了些什么东西吗？先偷瞄一会儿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准备好了吗？好了，好，来，预备，开始。好的，那么等一下呢，大家呢就是在中间的时候也可以来到我们现场这边来体验看看。好，它有牛奶，有青椒，有调味料，有牛排。迟疑了一下，还有啤酒，总共5样商品。好，好的。好。